大家好，我是老丁了。大的路虎出问题了，他觉得这个毛病还可以忍受，但是前天让他的面子掉尽了，说带女朋友出去，约会，女朋友质疑他的实力，为什么呢？我就问他了，他说这个车有异响，咯叽嘎叽的。坐在副驾人受不了。声音是蛮大的。我要是他个女朋友，我也接受不了。他自己判断说是减震器的问题，要跟他换减震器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自己试一下车，不能盲目的去换了。这个减震器在第三的也不是很便宜啊。我们现在上举人去检查一下啊，它这个路虎的这个电动踏板，我们直接顶这个拐臂的位置啊，上次那个男生的也是顶这个位置。我们顶之前先把它打到举升模式啊，把底下按一下，再长按3秒钟，这已经锁定了这就可以了。怎么这么松啊？我给你要了好紧。问题找出来了，这啊，这么快？这你看它生锈了，看到没有了？生锈之后它就干磨嘛，磨的咯叽嘎叽响了。这边也有，看没有的？这边强一点的，所以感觉是右边响，所以是里面的乘客就非常不舒服，晓得不爽。我刚刚听着像是啥东西在摩擦。他要我跟他换减震器，这减震器不便宜啊，为了那个面子，上次被受辱了嘛。他说无论花多少钱，我跟他搞好，先把这下车臂处理掉吧。顺便还检查别的有没有问题，我天哪！我靠，刹车片有没有了？我天，刹车片好薄了呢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把别的还是检查一下吧。这平衡杆、衬套加那个连接杆都没问题啊。其实就是那个问题了。开始拆吧。我靠，好重啊！下个狗屁你不一定搬得起来。我操，真。这轮毂都不改一下，为啥？路虎都不改轮胎没意思。这刹片没有了，这么薄了这，刹车盘都要更换，这么深的台阶。怎么这么紧了？弯了都，我操！哎呀，我靠！看来修车还是要有点力气才行啊。肌肉来。哎呀！你真的是没把人砸到我。你怎么自行车有啥？这个别也坏了，有间隙了。听到声音没有？我感觉这个好像是那个声音呢。对呀。不行。换个方向。老王帮个忙，老王来。是吧？对。来吧。直接把这个套子直接撑满。这流啊！我操！这个新的配件到了，这是个品牌件，车主要省钱了，该省的省，该花的花。它这个东西不能投入太多，不过投入太多，你把套子平常保护好一点，不让它破呀，不破了之后就永远不用换。我们这个铁套子上面的那个铆丝修正一下，把这个位置修一下。我们先把套子上上去啊。这个配合怎么这么紧呢？我。小啊，做脚的这胶的，转着啥？我们的衬套压进去了，这套子好难搞进去，我就搞几个小时。哪能好高味儿啊！我靠，螺丝揪得发热，回去好热的好高的温度啊！这衬套搞进去了啊，这是个过渡的。刚才有个兄弟问我，他说直接上去不行吗？他为什么要设计个衬套呢？他说别人设计师有问题，其实他为了增大接触面积啊，你看这个东西这么细，它直接安上去，可能来回的就容易把那个油筋的羊角伤掉。有这个衬套之后呢，可能会好一点。我们把减震器往上顶一点啊，然后让那个下支臂处于平时工作的状态啊，再把螺丝锁紧啊，然后这下支臂的胶套就耐用一点啊。这就是所谓的兄弟们说的什么四方硬的啊。我们把另外一边也拆下来了，这个就是那个右边的，你看这里面已经没有油了，然后里面都生锈了，进了几把沙子，干磨，所以右边的声音特别大。车主还要我跟他换2个减震器呢，减震器多贵啊！那幸好没换减震器啊。对呀。下支臂我们装好了，我们现在来换刹车片了啊。刹车片呢，刚开始老板不准备换的，我跟他说了，这个东西非常关键了，涉及到安全系数，所以说老板又怕在路上掉链子，还是把刹车片更换了。但刹车盘很深的草啊，刹车盘他就不想换了的，已经刹了1毫米进去了。算了吧，我们也不能强求客户啊。这磨的快没有了。
呀，咋回事？怎么这样？烂了。这刹片嘛拨偏了，你看这边膜都没有了，这边还这么厚的。我们一定把这个固定刹车棒的那个滑动这个两个销子检查一下，看是不是灵活的。现在全部装好了，我们放了出去试车吧，看我们劳动的成果有没有效果。先把那个举式模式解除啊，而且我们换了刹车片的，这时候刹车是空的，车开动之前一定要多踩几脚刹车，刹车踩硬。先把你们的空气排出来啊。嗯，对。这个大哥还比较有情调啊，你看这氛围灯的，花里胡哨的。爆闪刚刚。车子我们已经开了满员了，已经好了，不响了。大哥又可以出去潇洒了，等下去做个生理温就可以交车了。